刚被警方找上门，里头好几台电脑还装了监视器，俨然是个小型办公室。警方搜出好几台电脑主机、十多只手机、点钞机，还有大笔现金，这些通通都是诈骗集团以假网银手法骗来的不法所得。手机简讯假冒大银行名义，借口网银更新或是资料异常要求验证，诱骗民众点击钓鱼网址开启假网页骗取账号密码，诈骗集团立刻登入真网银倒转存款，得手千万元。那初步清查，本案的被害人计有60余人，财产金额高达新台币1000万余元。但仔细比一比，真假银行网页钓鱼网站是用境外服务架设，明显网址较短，界面只能进行登入，真银行网页网址比较长，还有其他服务选项。诈骗集团假冒银行行骗，但最后还是在台中被警方逮住。分别在今年的7月、9月，在台中地区发动3波的搜索查缉行动。那查获主嫌，这个张姓主嫌即是7名的犯嫌，利用钓鱼网站非法吸金，诈骗集团团伙，最后通通被依违反组织犯罪条例、诈欺等罪嫌移送法办。三立新闻陈淼、孙玉丽台中台北综合报道。